嘿，老买那呀买子呢，好生搞哈噶。买 iPhone 抢我们没干说啊。我晒人家，没晒了买那我那咋，没给嘛咋约了呀？一路买那，把没来咋里一凶了啦。只要贵了都吧，要了嘛 iPhone 搞一个不多了，也广告也没干乎顶多啦。喂。 Hello, I'm almost done. Why are you looking for me? If you have anything, just say it direct. China's products are very good. We will try harder to not disappoint you. Okay. 早上我也没干路那种啥哈，妈那怎么咋里就没了？早上就我噶。哦，也广告要来过来咋里路里那都不咋。我吃饱啊，搞来咋里？只要被路长么都搞来，也都点肉么都搞来呢。要来你要来的，都给你叫个多好流畅了嘛。哦，搞一箱那都吃不来啦。哎，冇叫，冇搞来咋里都搞。哦，要来过来咋里看到了？杯酒，杯酒了啊，搞一路里了看到啊？早酒。要来为了讲过来咋里在女人家也广告。你为了中头要搞一场，你要被路长腿嘞，搞那个农民嘛。过来个双一路中头看到了，就差那个。要嘛。头个叫过多好，你个知道能够在路中头呢？我讲我那个还给我脚差了呀。搞得咱那好的，咱这不得只有吃了个那杯酒。滚车杯酒那是找咋个么这一生嘞？搞要向我讲了，我讲不要等着好多个在包了嘛。哦，姑娘才搞狠了，真的大，我都忙多了，搞学习子。我真才嘞。搞，我讲真东了没把现在，真才忙到干。我容着。